现炸霸丸，吃一颗40元，两颗等于一个便当钱。彰化知名阿张霸丸老板说，明明都过了端午，但猪肉价格持续飙涨，成本都快 hold 不住。维持 hold 住的状态。对啊，把你赶快 hold 住的状态，不会涨价了哈。不会。就怕消费者跑光光，店家暂时冻涨，还有知名控肉饭业者持续称，因为前一天猪肉价格一度站上每公斤80元，创下新高，而去年同期69元，今年均价75，猪肉价居高不下。除了之前疫苗影响猪只数量减少，加上天气热，食欲差，涨不大，供货量少一成，影响市场供需平衡。但今年这端午节后呢，整个一个猪价它并没有下跌，还有往上来这个上涨的这个趋势了。家庭主妇煮肉灶一大锅，分量不变，价格改变，光是成本多100。排骨酥业者一碗成本多10块，暂时不敢反映在消费者身上，但未来涨不涨，恐怕没人敢挂保证。记者孟辉，彰化报道。